外国人就是西方人了，哎，是是，什么比我们长？嗯，这还不简单啊？鼻子嘛，啊，鼻子错，那手毛错，脚毛，哎，错，中国人啊，东方人就没有脚毛长的了啊，对不对？那外国人哪里比我们长？我一直都不敢想，不是，行，你想到哪里去了？啊，外国人。西方人的名字比我们长，这哪叫脑筋急转弯？这不是急转弯，这不是，这也说得过去啊。